过不了多久，北京的9月就是这样的。有一句话就是金秋明月，人间9月。今儿没爬山啊，来了居然之家北四环店，因为9月2号到17号是他们的金秋换新季，甭管是家里要装修，还是老家具、老家电换新，都相当合适。活动期间成交满5000，还能在成交价的基础上再打95折。会过日子的朋友都是周末来逛，因为17号前的每个周末都有参与满额送礼的活动，有超多智能产品免费送，至高会送到7899的华为手机。周末来，咱还可以逛北居步行街，不光可以跟各种 IP 人物互动，还可以玩投壶、投篮。下午4点还可以砸金蛋，遍地还有这种可以打卡的装置。如果想装个好的卫生间，那一定得找九牧，这就是属于咱们的国货之光，品类更全，性价比更高。基本上逛一次，整个卫生间的产品还有小部件都能买齐了，1999就能买这个全智能的马桶，该有的功能这全都有。注意哈，咱在同一分店单品牌消费满5000以上，满2个品牌返200现金券，3个品牌返500现金券。同样哈，如果你们是9月16号来，在同一分店单笔消费满5000，还能砸金蛋一次，冰箱、彩电、消费券、盒马卡都有机会砸走。家里的旧家电、旧家具想要以旧换新的啊，你们也可以来找居然之家，不光免费处理旧家电、旧家具，还有专享的换新补贴。如果想要旧房换新颜，那装修就可以找乐屋，咱可以上动窝选择居然乐屋装修，并缴纳定金，即享定金3倍权益及精美到店里，还有免费拆除跟万元补贴权益2选1。来北四环店选择样板间整装产品的前200名顾客，还可以获得减免设计费、升级智能产品的权益。看见这3个字了吗？在居然乐屋装修就是省心省力还省钱，不是说有装修需求这里才能来逛。来居然之家北四环店，看到未来家的样子，这才是来这里的意义，这不就是美好生活吗？